我等待。看这里，先看这里哈，再过来一点。怎样？在这里。这边。好的，你妈不会啊，把正确送上。送上，对呀。他就趴着在那睡觉。那里有饭。妈妈、阿妈那里有饭。对呀。哦。不用嘛，照2张了，看他就好了。照他就好了。看他要干嘛？他爬树运动。有起来。稍微移动。